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咪唔信邪，又是周二奇闻专线的时间了。今个星期为大家带来一个很恐怖的世界奇闻。为什么是世界呢？因为它在全世界不同的地方都有发生过这些事情，就是打生桩和活人祭祀。在我分享我找到的资料之前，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要点赞、订阅、分享、留言，多些跟小师妹有互动。大家的每一个留言我都会是很细心地去看，亦都是尽量抽时间去每一个留言都回复大家。希望大家会多些留言啦。同时间，如果你又或者你身边的朋友遇到一些解释不到又或者不知道去哪里讲的事，欢迎你透过 Facebook 又或者 email 将你们的亲身经历或者朋友的经历都 email 给我，告诉小师妹知。又或者如果有些什么话题你们大家是想知道的，你又可以留言告诉我知，那我就去找资料组合一下讲给大家听。好了，事不宜迟，为大家带来这个这么恐怖的习俗啊。打生桩这件事呢，是相传在以前的中国和东南亚各地的民间，在建筑之前的一种习俗，即是说在一些大型的建筑工程动工之前，将一些人，通常都是小朋友，活埋在这个工地里面，目的就是祈求这个工程顺利。而相传呢，打生桩呢是由一位非常之著名的工匠家鲁班提出来的。当时呢是认为如果在一个地方动土啊，就会破坏那个地方的风水，还会激怒一些在当地的一些冤魂，导致到在建造的期间容易发生意外，所以就出现了打生桩这个习俗，将活人生葬在工地里面做这个阵邪，避免意外发生。而考古学家发现最早的打生桩是在中国河南郑州一个叫二里头文化的古城遗址里面，当中有三座堆叠起来的古城，中间那一层的地基发现了有作为奠基的 BB 仔遗骸。而另外相传古时在起桥的时候呢，都一定要捉一对同男同女，男仔就要埋在桥头的桥墩那里，而女仔就要埋在桥尾的桥墩那里。当这条桥顺利建成之后，这一对同男同女就会成为这条桥的守护神。其实都挺无稽，到去到日本，人家就不是叫打生桩了，人家叫做人柱。哇，我觉得这个这两个字一听落，我就已经有个画面很恐怖。人柱的形成是怎样的呢？是因为当时呢经常性河道泛滥，自然灾害频繁，所以呢那阵时那个日本天皇呢就说发梦呢，话个神灵话佢听，个神灵好嬲，所以呢先至呢咁多自然灾害嘅发生。如果你唔想我再嬲嘅话呢，你要平息我嘅怒气，你就要攞两个活人嚟做祭品。於是呢一个日本天皇醒返之后呢，即刻呢就话，哎，我哋要捉两个人过来呢，是去祭祀这个神明，祈求这个神明的宽恕。而后来这种祭祀的行为慢慢发展到起地基的时候，即好像我们的打生桩，每一次要搭建一个地基的时候，就要活埋一个少女，因为他们相信如果将活人密封在一些建筑里面，是会令到这个建筑变得更加坚固稳定。
而这个少女就会成为这间屋的守护神。真的听到都觉得无稽，跟那些什么灶底藏尸啊，他现在是叫屋底藏尸，所以真的很恐怖这件事。而在日本的呢德岛市那条福岛桥就是非常出名的人柱桥，而这条桥呢就是一个传说的，话说在江户时期的时候呢，这个地方经常性呢都会发生这个洪灾，那就造成这些桥梁会冧啊，这样到后来人家就决定哦不得太邪了，一定要用人柱。最后有六个人就因为这条桥而殉葬了。咁而除咗人柱桥之外呢，日本人呢其实係仲有一啲叫做人柱纪念碑啊、人柱寺庙啊、人柱屋啊咁样。咁所以据说呢喺远江城筑城嘅时候，或者起呢个城嘅时候，由于多次嘅崩塌，导致到呢一个建筑工程冇办法进行，所以又用人柱。利用这件事令到工地的工事顺利进行。而当时相传就有一位很贫困的寡妇叫阿静，她自愿去成为那条人柱，唯一的条件就是你一定要给我的儿子出人头地。而在阿静被活埋入土之后，这个远江城的工程也都顺利完工。但是过了没几耐，因为城主柴田胜丰就被转封到第二个城，所以没办法实现原先应承阿静的话给他的仔出人头地的承诺，所以阿静的魂头死不眼闭，你应承我的事你没有做到，因此化身为一条巨蛇，令到每逢四月在远江城做一些清理沟渠作业的时候呢，是必定会落一个很大很大的雨。日本人称这个为静之泪雨，阿静的眼泪啊。而目前啊，在远江城这个地方里面是有一座叫做阿静慰灵碑，抚慰他的灵体的一个碑。而在台湾呢，台北市大湖公园在清治时期的时候，为了要起那个叫做土堤，即类似防波堤的东西，护土墙应该叫，据说曾经活埋一个老乞衣作为这个人祭，而亦都同样地好像阿静那样帮他起了一个寺庙仔去抚慰他的这个灵体，那间寺叫做老公寺。而在朝鲜半岛高丽时代，这个中卫王在位的期间，首都开城那里曾经有传闻，就说这个中卫王呢要捉些民间小儿，要捉几十个埋在他自己起的新宫殿的地基之下，慈善的。所以呢一时间呢就人心惶惶，所有的人民啦，即刻呢就抱住自己的小孩子周围走。而当时这个治安亦都非常之混乱，咁梗系啦，惊噶嘛，仲唔即刻抱住啲小孩子即刻离开呢一个城咩？系咪先？咁所以呢个亦都系相传以前曾经发生过嘅事。咁而呢香港有冇呢？香港都有一單好出名的。香港呢在2006年初，在何文田公主道的一个水务署的水利工程修葺的过程之中，找到七具儿童的骸骨，而这个亦都是被怀疑是以前打山庄的证据。而打山庄的这个类似的习俗呢，还有叫做膝斗窿。我们讲广东话的朋友就会知道，膝斗窿指的就是小孩子啦，即是小朋友的意思啦。但其实膝斗窿的真正含义是一个非常之没有人性的仪式。
據說以前咧水患嚴重嘅地方咧，防洪嗰條堤壩成日都會洪水泛濫啊！有人咧就會將細路仔塞喺個堤壩嘅排水口裏面。相信呢一種冇根據咧又殘忍嘅方法係可以止到啲洪水，黐線嘅。人哋排水口，你洪水泛濫啊嘛，洪水泛濫就一定係有嘢塞住先會泛濫，去唔到水，佢仲走去攞啲小朋友咧去塞住嗰個排水口個窿，所以塞豆窿呢一個詞就係喺呢個典故出嚟嘅啦。而到到而家咧，仍然都有人流傳。如果在國內或者有些其他地方有大型的工程施工的時候，如果遇到怪事的話，是會有人拐賣一些小朋友來打生莊的。即最得人怕的是他們會將小朋友放在一個莊柱底，跟住再倒一些水泥去密封它咯。因為之前都睇過潘少聰先生有睇，即係有喺嗰個文章裏邊講過啦，就話佢翻睇過呢個文學家李碧華小姐喺呢個作品叫《彩大橋》嘅呢一本書嗰度咧，亦都有提及過呢一個民間習俗嘅。咁而文中子就話嗰個細路咧係俾個養父去起橋做山莊嘅。咁而小朋友被捆綁之後咧，個嘴係會即時被撬開，插入一個金屬嘅漏斗，再將所有水泥係灌咗入去個內臟裏邊，導致到身體發脹致死。哇！淨係呢幾隻字我已經覺得好得人驚啦。咁而喺 Edmund 呢篇文裏面咧，亦都提到咧，原來喺泰國對於活人生莊咧係另一個意義嚟嘅。他說一個認識泰國文化的聽眾說的，在曼谷皇宮附近的一間廟裡面，有一支莊柱，裡面就有四個為國捐軀的勇士。一支柱，四勇士，他們是甘願自願去被埋去做這個奉獻啊，祈求呢個國家可以太平興旺啊！咁話好多泰國人都知嘅喎，即係好彩而家嘅時代進步啦，應該唔會有呢啲事啦啩。咁而喺揾呢一個打生莊嘅資料嘅同時咧，亦都揾到好多有關以前中美洲一啲嘅活人獻祭嘅一啲事啦。咁其中有一個咧，我覺得是值得跟大家講一講的，因為這個實在太整個 system 整個系統實在太完善。這個就是阿茲特克的活人獻祭，而在1970年代後期呢，那個中美洲的一個廟叫大神廟，還有其他那些考古遺跡啊，那些所有東西呢，是考古學家找到很多有關中美洲人去進行這個活人祭祀的物證。截至到2020年，考古學家在大神廟那頭的考古區發現了一共603個的人類頭骨。而現代學者對於阿茲特克人的獻祭做了很多種解釋，有很多學者現在認為當其時這個阿茲特克人的獻祭是在一些很大型的流行病又或者是危機發生一些很困難的時期，去為了向這個神明致敬而做的，就是這個活人祭祀的文化是就是為了要去奉獻給這個神明，可能跟之前那個一樣，就是日本的天皇那個真的怕神靈生氣，這樣就去做這些祭祀。而祭祀的犧牲者呢，一般都不會是他們的本地人，通常都是語言習俗跟他們不一樣的番邦人，有少部分就是犯了重罪的本地人。最主要的來源都是戰俘來的，因為以前打仗打得很厲害嘛。其次呢，就是由其他屬國去進貢提供，黐線進貢一些叫做祭祀犧牲者。
咁而呢一個祭祀方式咧，通常都會喺各個月嘅祭典裏邊舉行啦，因為獻俾唔同嘅神明咧，那個犧牲者係有唔同嘅方式嘅。咁祭司咧係以外嘅人咧係唔會參與殺人嘅，但係所有嘅旁觀者係會目睹全程，有啲甚至乎本身就是提供這個犧牲者的那個人啦，就會在現場觀摩啦，啊，而在這些的祭祀的場合裡面呢，他們會給這個犧牲者去飲用一些叫做致幻劑啦，即是飲到迷迷糊糊嗨嗨地這樣。而祭祀的準備過程其實是非常之有條理和很繁複的，不是一般人想的那些殺人大會啊這樣。而很多的這些祭品，即所謂的犧牲者，是要經過長時間的訓練，讓他可以在慶典裡面扮演一個良好的角色，達到祭典的目的。甚至乎這些祭品在祭祀之前是要進行多次的彩排，有一些祭品的養成時間甚至乎是長達一年。為什麼是養成時間呢？等一下我們會稍後會再解釋。而他們的祭祀方式大致上分為五種，請注意以下有小輕微血腥，大家注意。第一種呢，就是那個祭品自己走上去個神殿頂，就睡在個祭壇，四肢就被人按住，被祭司按住，即場就被人開胸，拎了一個還跳緊的心出來，這個心臟就會獻給太陽神，而剩下的屍身就會掉下去金字塔的塔底，由提供祭品的團體帶回去肢解分食。第二種方法，這個祭品就是直接被綁住，就會生勾勾就放去火堆裡面吃，即是燒啊，燒嘢食咁啊，跟住再拉翻出條，即係拉咗條絲出嚟啦，咁就去剖心獻祭，即係一樣係個心要獻俾太陽神啦，或者係火神啦。咁由於祭品會受到極大嘅痛苦，咁因此咧，佢哋會喺呢一個祭品嘅面上邊咧，係去吹一啲氣啦。我想是類似會有少少麻痹的 feel， 那些我們現代的麻醉劑的東西，就去減輕這個痛苦的。第三種，祭品同一塊大石台綁在一起，裝備了一些沒什麼傷害力的武器，同四個墨西哥戰士戰至最後一口氣，死了先至去剖心獻神。第四種祭品就是扮演那個神明，進行一連串的大型慶祝活動，最後才被斬首。而第五種就是獻給水神或者雨神的祭品，通常都是小朋友，他們會盛裝打扮，坐在一條橋上遊街，即是坐在一頂橋那裡遊街，好像巡遊那樣，然後最後才是在個喉嚨度開一刀啦，咁樣咁剪出嚟嘅血就係去獻俾嗰個雨神嘅。咁除咗係要奉獻俾神靈之外啦，咁有啲嘅獻祭咧，譬如新王登基啊、大型嘅工程完工啊，都會進行大量嘅活人獻祭。據講喺頭先我哋講到嗰間大神廟落成典禮裏邊，有20000人遭到被獻祭的命運，這麼多的人怎麼處理呢？啲屍體，但大家其實啲考古學家都仲未有一個很確實的定論嘅。一般人的講法就是話，頭先可能是被人分食啦，有些可能就是話被皇家去圈養的奇珍異獸去食啦，但是食怎麼食啊？20000人，所以都未有一個叫做好確切的講法啦。咁而呢件事最恐怖的點喺邊度咧？就係除了戰俘之外啦，即係
因為那些的製品不一定是戰俘的嘛，還會有一些婦女和兒童是自愿去做献祭的，即是愿意去做这件事，觉得是一个、光荣，因为他们是当一个庆典这样去做的，每一个月都有，而每一个月都可能是奉献给不同的神灵。刚才我们讲过为什么养成时间可以长达一年呢？因为呢他们要将这个祭品养得肥肥白白、健健康康，咁佢先至去符合可以做献祭俾神灵嘅呢一个资格。咁而咧，成班即系呢一啲嘅指定嘅祭品啦，呢啲被献祭嘅人啦，系会遭受到一个叫做好高阶嘅照顾，好高级嘅照顾，好高级嘅饮食。吓，亦都会着到好多好靓嘅衫，咁就都会去参见当其时嘅嗰个地方嘅皇帝。咁系个皇帝亦都会话：，哎，感谢你哋付出啊，啊叻叻猪啊，咁样。咁所以咧，呢一班人系自愿去做嗰件事嘅，有啲甚至乎系喺个庆典里面咧，系去，因为佢哋系主角嚟噶嘛，即系。那件事的主角啦，即雖然他最終都是死啦，但是他們會覺得在我作為主角的這一刻是光榮的，這一刻才恐怖。當然在這個世界上以前很多很多的地方都有發生過這些類似的活人獻祭，很多都是用 BB 仔的，但又換轉回我們現在的說法啦，神明又怎會要你用活人來獻祭他呢？這個簡直就是一個無稽之談。而以前有這種文化的產生呢，相信呢當其時除了是、一些叫做迷信啦，都關事啦，也都是、知識不夠豐富啦，所以才會有這麼多不合常理不 make sense 的事情發生。當然啦，我成日都講太迷信係唔係一件好事嚟嘅，不過都係嗰句，記得咪唔信邪啊！我哋下一集見，拜拜。